来了泰国才知道咱们的电车在这儿有多狂，特斯拉见了也得低头叫大哥。兄弟们，我可发现了，咱们国产电车那些大老板好好的汽车不研究，现在玩开兵法了。这战略布局外行人看了都得喊声高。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泰国从3月开始基本就进入了夏季阶段。多会儿说气温低于30度，对当地来说那都属于气温骤降，所以这里出行基本很少靠双腿走路，大家的选择不是打车就是坐摩托，尤其是在白天，基本都选择打车多一点，毕竟车里有空调。正好也是通过打车这个事儿，我才发现咱们国产电车是有多狂。在泰国不夸张的说，以前基本可以说是日产车天下，你就随便去一个地库一溜达，10辆车有9辆都是日产，什么丰田、本田、铃木、马自达、50铃，可以说随处可见。就这种范围的保有量，别说在泰国了，在全球也比较罕见。正常来说，一个地区很少会出现像日产车一枝独大这种情况，怎么着也得有点德系车或者韩系和美系。独独在泰国不能说没有，只能说是少得可怜。要说这原因也有点意思，日产车为了可以扩大在泰国的市场份额，除了自建主流品牌的车企工厂，其他功夫也是没少下。买车免税，降低首付，拉长贷款时间，而且对日系车零件也免关税，加上服务网点多，二手车维修养护也方便，所以也就大大增加了当地人的用车需求。除了这些，造就如今局面的主要原因是，早年泰国的高架和高速都是日本人修的，条件就是使用日系车。但是最近我每次出门打车的时候发现，似乎这个局面正在慢慢反转。正当国内电车比价格、比电池还在疯狂内卷的时候，有些车企却已经把目标定在了国外，而且效果还真不错。尤其是我这次出门碰到的电车，不是比亚迪就是名爵，几乎没有其他品牌。别的不敢说，光是在电动车阵营，咱们总算是抢得了先机。截止到今年年初，在泰国纯电车车型上排名前10的车型中，咱们的品牌就占据了8个，名爵和比亚迪占据前2。特斯拉的那点销量，见到咱们也得低头叫声大哥。而日系所有品牌的电车销售数量用一双手就能数得过来，在电车销售市场可以说是毫无存在感。咱们车企品牌在泰国市场占有率高达80%，就光比亚迪 ATT O3 这款车型，前8个月的上牌量就是 1.4万辆，市场占有率就高达32.93%。除了比亚迪和名爵，现在还有长安、长城这些汽车也已经计划在泰国开启了本土化生产，而未来的这些车企工厂也是开拓东南亚市场的桥头堡。以前我还记得曾经有个日产车这样评价过，说咱们的电动车技术没有惊喜，只是排列智能手机图标。再看如今的市场份额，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想。不知再过几年，炎热的东南亚会不会出现电车满街走的情况？我是3铁男孩，只带你们看真实的世界。